别水了，来陪我玩吗？别烦，来吃早餐了。帮我拉伸一下吧。云凡，要不要一起洗澡啊？云凡，太冷了，快把外套披上吧，来。云凡，在我兜个风不？云凡，快来吃早餐了。玩什么游戏啊？啊，你好坏啊！林凡，皮痒了吧？哎呀，讨厌！我都听你的，主人。但还是要有所节制哦，注意身体啊。你这么废话这么多，我宣布游戏开始。